又刷到个厉害的，就这样掏掏掏，从一边掏到另一边，就变成了仙仙公主麻花编发，好漂亮！我也来试试，取一缕头发绕成一个圈，圈圈里再勾一缕头发绕成圈，从左到右用小黑夹固定，梳顺就完成啦，还蛮简单的，姐妹们可以试试。